网友最常问的十大 Q&A。上五题呢，已经在上一支影片已经讲过，如果还没看的朋友，记得要点右上角的影片啊。那这五题呢，我们就来为大家解答。这个道理就很像说，老师啊，我今天呢不想太认真了，我太认真考试都考100，我很痛苦，你懂吗？没这么简单。我们去重训呢，很积极的去练，我每天的在练，一天练一个多小时。训练当中只有在组间做休息而已，一个礼拜练了5天，一整年下来肌肉量顶多增加个几公斤而已，你怎么可能可以练太壮？不可能的。通常会问这个问题都是女生，因为不想变成金刚芭比。相信我，女生更难做到这件事情，因为我们的肌肉合成呢是跟荷尔蒙是有关系的，我们的雄性素越多，合成的效率也会更好一点，所以为什么男生比较容易长肌肉是这一个原因的，而女生的雌性素是比较高的，雄性素是比较低，所以他们在训练上必须比男生更勤加努力，才有机会变得壮一点点啊。再来，你今天呢练壮一点，其实你看起来身材是更 fit， 所以千万不用担心。答案是不行，没有这么爽的事情，想瘦哪里就瘦哪里，没这么简单。如果真的是的话，就不需要一些减肥的一些医生啊，或者是营养师，所以没有可以瘦局部这件事情。瘦哪里，一切都是基因所决定的。像有些人就是肚子一定会先消下去，有些人呢则是脸先小，有些人呢则是手臂的肉变少了，脂肪呢是同时一起长，它的减呢也是同时的一起降，但只会有多跟少的一个差别而已。蔬菜呢是有热量的，可是呢蔬菜里面它富含的就是碳水化合物跟纤维，纤维又含在碳水化合物里面，纤维进到身体当中热量几乎只能算一半，而且呢吸收率又很低，零零总总下来其实它热量非常的低啦。怎么说呢，你吃一大盘的生菜大概300克吧，才30几大卡，你跟它 care 这个干嘛？你一整天随便吃一口饼干零食就50大卡到100大卡了，你这一口不吃还比较 OK 一点。当然了，会问这个问题的通常就是已经比较节制的，好，体态控制的非常的好，饮食也很健康。对于你们来讲，蔬菜的热量不用太 care 它，大概每天吃500克到600克都是可以的。其实要看你好身材的定义为什么，你想要一个倒三角的感觉，一定要去做阻力的训练。但如果你想看起来很瘦呢，你不一定要上健身房，你只要跑跑步也可以达到瘦瘦的感觉。那像一般你说居家训练能不能练出好身材，也是可以的，只是你要记住一定要增加阻力，意思是原本你这样练很轻松，你要让它越练越不轻松，循序渐进去增加它的难度，这样在做的情况下呢，你就可以有好身材了。但记住，如果你想要好身材，要先看你的目标是什么。如果想要倒三角，请多练你的肩膀啊，那我们的腰呢越小越好，看起来就会有倒三角的感觉。这个我不得不讲，这是每一个胖子想瘦下来必经的过程。我以前也是胖子，我真的以为只要看着影片中那些猛男，只要做仰卧起坐就会变得跟他一模一样。哎，是不是做一做我腹肌出来，肚子就消掉？哦，不是的，我们肚子的脂肪跟肌肉是两个系统，你的肌肉其实都埋在你的肚子底下的，所以你去看很多很瘦的朋友，他都会很多的腹肌，为什么？因为肌肉是藏在底下的，你 maybe 也有肌肉，只是被你的脂肪给盖住了。所以你要有六块肌或者是有腹肌，该怎么做？是从饮食来控制，把脂肪给消掉了，你的身材呢看起来就会有腹肌的样子。如果你想要像那种一些 IG 网红上看那种一颗一颗很大块像面包那种肌肉的腹肌，有没有？那个就真的要去多做训练的。而做训练这是一个很长的一个话题，那不是一提就可以解决的。所以你首先要做的呢是减少你的体脂肪，从饮食去做控制。如果不知道该怎么控制，可以去多看看我的影片，里面有教大家很多各种的诀窍。关于呢网友最常问的十大 Q&A， 大部分都是跟减脂的身材是有关系的，而会问这些问题的人都属于健身小白或者是减脂新手们，所以呢你们对于这些相关的知识都是不太理解的。我给你们建议是，你们一定要有耐心，说不定你们用的方法是正确的，但是你看一天两天没有到你要的结果你就放弃了，甚至呢去寻求更快速的方法，可能去吃一些减肥药啦、代餐啊，这些都是我比较不建议的。你要把你减肥的周期拉到可能几个月，这样才是正常的一个范围内。所以你不要看几天没成功就直接放弃了，其实它需要的是时间，请各位要更有耐心一点。